今天给大家继续讲美国恐怖故事集3的第一个故事。畸形网恋。由于疼爱自己的母亲突然的离世使小女孩变得异常孤僻，于是父亲索性搬离那个伤心之地，以此摆脱对爱妻的思念。而且女儿整天沉迷在同性恋的变装视频中，使男人很是担心。为了女儿的身心健康，于是他便主动与女儿谈心。男人觉得他的妈妈在天之灵也是希望他俩能好好的生活。他还觉得虽然病魔很可怕，但他们更应该坚强的活着。紧接着还给女儿订购了最爱吃的披萨，以此激励她重振词风。隔天上学的小女孩总是感觉同学偷偷的在议论自己。而且音乐课上还有同学嘲笑自己戴眼镜像个老奶奶，因为歌唱时跑调，还被他们嘲讽歌声如吻起来的张脑丸。看着几人丑恶的嘴脸，此刻女孩的愤怒也达到顶峰。No! Come on, you're coming out in the hallway right now. Come into my office after class. Psycho! 本以为老师会严厉的惩罚自己，可老师不仅表示他的反应很正常，像极了自己年轻的时候，还表示他认识女孩的妈妈认为她是一名优秀的教师，更觉得有这样的母亲，她也一定是个特别的人儿。紧接着老师表示，失去亲人的悲伤是上帝赐予人类最邪恶的情绪，虽然很难走出悲伤，但只要战胜它，就会获得无比坚强的性格。为了能激励女孩，男人便讲述了他的悲惨过往。本以为他与妻子永远怀不上孩儿，可没想到上帝却突然赐予了他们一个小生命。更让他没想到的是，9个月的苦苦陪伴，孩子刚出生却夭折了。然而他并未被悲伤击倒，反而是积极的面对。老师的亲身经历也让女孩变得坚强了一些，而且之前嘲笑她的同学们此时也主动上前道歉。本以为他们改过自新了，女孩很是高兴，可同学却突然询问她为何那么凶，是更年期到了吗？还觉得她应该染一下老奶奶般的白发型。更过分的是，觉得女孩有种背包客女童的感觉。 Love the granny glasses. 4人的言语霸凌也让女孩变得更加孤僻与内向，而且任何时间段都沉迷在喜欢的视频中。父亲本想用她儿时快乐的回忆逗女孩开心，可女孩却觉得很是丢人。女儿这怪异的行为也让她很是奇怪，于是男人便询问女儿学校的状况。可让他万万没想到，女儿不仅让他闭嘴，还愤怒地回到了自己的卧室。而且小女孩每天以恐怖的变装视频为自己的精神寄托，那些恶心古怪的装扮才能让她得到内心的安慰。可她万万没想到，直播刚刚结束，此时就有个热情的网友主动与她发起对话。对方不仅与自己同喜欢一个博主，还很热情地表示随时可以把烦心事向她诉说，紧接着还向她发来视频通话的请求。本想借口自己此时的脸色不好看拒绝，可对方不仅不介意，还表示自己长得更奇怪，并要求女孩不能以貌取人。见对方如此热情，而且此时的她也很好奇，便接受了视频。可她万万没想到，对方的确长得很有特色。由于画面过于恐怖，为了粉丝的身心健康，咱们轻微的跳过。原本孤僻的女孩已被热情的网友打开话匣子，于是两人便进行了彻夜的交心聊天。可见的效果是这样的，知心网友也让小女孩顿时横扫阴霾。而每天放学回家的第一件事就是与独眼女孩聊天。独眼女孩不仅教她画着奇奇怪怪的妆容，还一本正经地鼓吹她这样的妆容美极了，并鼓动她一定要用这样的外表前去上学。好在此时的她觉得这样会被同学嘲笑的，便拒绝了对方的建议。于是独眼女孩便让她只保留眼睛的妆容，紧接着还表示这样才能战胜恐惧心理，成为无敌哇塞的自己。虽然同学们都投来异样的眼光，可有死党网友的洗脑，此时的她变得无所畏惧，而且音乐课上也无视同学的嘲笑，自信的歌唱。此时的老师不仅夸奖她的唱功了得，还邀请女孩做即将表演的主唱之一。Come on, baby. 此时此刻，4人组的嘲讽功力也根本不是他的对手。回家后，女孩马上把回怼同学的事迹告诉了死党网友。独眼女孩觉得这都是化妆的功效，就好比戴上面具或者头套的人不要脸的属性就能彻底点满，并且还讲述了他如何捉弄讨厌的父亲过程。随即就鼓动女孩也应该给他的父亲一个教训。Shellbell, are you afraid? You are. Oh my God, what's our rule? Face your fears. 于是女孩就把母亲留给父亲唯一的纪念碑藏了起来，而且独眼女孩得知此物如此珍贵时，竟然鼓动女孩马上砸烂杯子。虽然此刻的她获得了短暂的兴奋，但她也很是好奇死党网友的过往。原来女孩之所以变成这样，也是因为生母长期吸毒，毒物导致女孩从娘胎中就变成了畸形儿，而且出生后就把她送给了现在的继父。身体的异常导致她只能在家学习。听着知心网友如此可怜的身世，女孩的怜悯之心也被点燃。独眼女孩还表示她也很向往正常人的生活，于是女孩便表示她可以帮助对方实现想做的一切。女孩不仅帮他实现鸡蛋砸别人房屋的恶习，还去超市选择零食后启动零元购的抢劫行为。这样疯狂的行为也加深了两人的感情，但也埋下覆灭的祸根。
而且独眼女孩夸奖她那么优秀，认为学校的表演根本就不配邀请她。无脑的鼓吹夸奖也让她慢慢的迷失了自己。面对同学们都向往的表演名单，她却毅然的拒绝，这也让老师很不解。而且给表演的汤汁中加入恶心的死人眼，这样也使得嘲笑她的4人付出了差点丢命的后果。此时此刻，她那扭曲且变态的心灵也被独眼女孩彻底点醒，而且此时两人的感情也已超越了原本的友情。I love you, Shelby. I love you too. God, okay, I have the best idea. Not the Grim Reaper, silly. 更可怕的是，他那万圣节的装扮与行为也让同学们感到窒息。此刻，老师对他的好感度也荡然无存，而且父亲也觉得他太过纵容女儿的行为了。为了女儿的身心健康，于是他便强行把女儿锁起来。男人不敢置信，原本乖巧可爱的女儿怎么变成让人无比厌恶的孩儿？此刻的女孩也无比仇视自己的父亲，为了能与心爱之人建立联系，于是她马上翻出母亲以往的办公用品。得知女孩被关在杂货间时，独眼女孩就鼓动她可以使用极端的方式获得自由。可这样自残的方式，女孩此时是抗拒的。于是独眼女孩就搬出了他们之前的约定。她不仅暗讽女孩胆小，还表示如果能换来自由的话，她全身骨折都心甘情愿。而且还表示女孩如果拒绝自残，那就是胆小鬼，也不配与自己做朋友。见女孩犹豫不决，便表示要挂断视频。此时被蛊惑的女孩再加上为了能保留这份感情，便乖乖听从对方。与此同时，父亲也发现不对劲，然而房门已被反锁。在医院中的治疗与心理医生的调理，女孩慢慢的恢复成正常的孩子，而且她也意识到以往荒唐且愚蠢的行为。父亲也对女儿改头换面的行为很是高兴。殊不知与恶魔交友容易，想要摆脱却是难上加难。女孩本想对之前的行为向老师道歉，可人家此时早已休假，而且那个怪胎还一直纠缠着她。更恐怖的是，她的耳边都是怪胎的声音。此时恐惧无比的她却遇到了低调同学小黑，而且对方的搭讪方式很是特别，竟然是要给自己石膏上签名。更巧的是，小黑也喜欢她经常看的变装博主，因为有着共同的喜好，两人也变得熟络了起来。可让他奇怪的是，小黑的签名却是那个怪胎的昵称。顿感不妙的他还发现怪胎不仅知道自己的行踪，而且还要求他明日必须前往剧场见面。可当他来到剧场，才发现原来是小黑的邀请，而且小黑还表示他之前毒害霸凌组的事件自己都知道。为了不被学校开除，女孩赶忙求小黑手下留情，然而小黑却觉得女孩那是正义之举，他早就看不惯那4个欺软怕硬的霸凌组了。紧接着，小黑便讲述了自己的悲惨成长经历。因为出生时他的心脏就长在身体的外边，所以小时候的他做过4次开胸移位心脏手术，手术也导致他的肛门被移动了位置。此时的女孩感觉这些话似曾相识，本以为小黑与上任好友一样把他当工具人指挥，可不想小黑却表示朋友之间应该互相尊重，而他是万万不会那样做的。因为知心的畅谈，两人的友情也得到了升华。可此时那个怪胎好友却一直在骚扰他，然而与新好友的快乐交往，旧的东西很快就会忘却。而且两人还组织同学们邀请他们最喜欢的老师回归岗位。在老师与同学们的共同努力下，音乐表演也无比的成功，所有的一切都在向着美好的方向前进。由于长时间的相处，两人的荷尔蒙也快速的增长，于是女孩果断把怪胎旧女友从自己的好友列表中删除。最主要的是，女孩的成绩肉眼可见的快速增长，老师不仅觉得她的未来一片光明，而且父亲也对女儿如此大的改变而自豪。 Count that as a badge of honor. Classes are gonna be the same pretty much wherever you go. Dad, it's where River's going. And he's just my favorite person in the world. I don't want to lose that. You are all heart. 紧接着，女孩便马不停蹄地把此事告知了心上人小黑。此时此刻，两人的激动兴奋也溢于言表。可女孩电脑上的消息让小黑很是好奇，女孩赶忙解释是自己以前认识的一个屌丝女而已。此时的他不仅觉得对方就是一个下不了床的怪胎，还觉得认识这个网友是他此生最恐怖的事情。然而小黑却觉得对方一定是个抠脚大汉，看着对方不停地发消息骚扰女孩，也很是生气。女孩还表示自己明明手机上把对方拉黑了，可不知为何那个怪胎还能发信息到自己的电脑上。于是熟懂电脑的小黑马上把这个情敌永久的删除掉。得知心上人小黑子竟然如此厉害，此刻女孩对小黑的崇拜之情也达到顶峰。 I'm supposed to be more in love with you than I already am, but guess I was wrong. Yeah. 紧接着，小黑还表示他要带女孩去一个死了都忘不掉的美丽地点。途中，小黑还一直表示这是一个硕大的惊喜。这里虽然很美丽，但却看起来很荒废。于是，隐隐不安的女孩就向小黑表示她想离开这里，可小黑却表示有我这个强壮的男友保护你，何惧之有。 Keep a hold me, I'm a scaredy cat. Right here. 此时的女孩本以为男友带她来此荒废的别墅是为了加深感情，可
可他万万没想到，此行却是自己入住地府的捷径之路。这里不仅荒废，还阴森，就像是被大火洗礼了一样。当他好奇地询问小黑时，对方却表现得一无所知，而且小黑此时也表现得异常恐惧。那么小黑为什么把女友带到一个自己不熟悉还恐惧的地点呢？咱们接着往下看。此时正在四处查看的女孩却听见一声下床之声，而且周围的墙壁与直播的背景让她有种似曾相识的感觉。此时女孩的恐惧感也达到顶峰，本想马上离开，可小黑却一直极力鼓动她要勇敢的探险。于是隐隐不安的他准备自己离开这个恐怖之地，可他万万没想到楼上却走下来一个古怪的东西，而接下来也是他此生最恐怖的时刻。胆小的小伙伴们赶紧准备好迎接此恐怖冲击。 Hello, friend. 女孩不敢置信，她这是惹上哪路恶搞神仙了？自己好不容易摆脱了怪胎网友，遇到了新好友，本以为是遇到了此生的挚爱，却不想是给她身体留黑点的小黑子。原来小黑也是这个怪胎网友所控制的工具人。在得知最喜欢的女孩不听话后，独眼女孩便启动小黑这个帅哥计。等女孩无比相信小黑时，便带他来此地。变态的他觉得自己得不到的东西，那就只有毁灭。 Best friend. 紧接着，变态女孩就拉上很乖的小黑子前往海边秀恩爱。此时的小黑像极了毫无灵魂的牵线木偶，而他这样的工具人，独眼女孩应该控制了很多。那此无用的工具，变态女孩接下来会怎么处理呢？